挖掘新闻内幕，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哇哇哇！好嘞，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那第一位呢是这个餐酒馆的老板林宏伟。张哥好，大家好。好，另外邀请到的是两性作家辛西亚。嗨，大家好，我是辛西亚。以及媒体工作者吕文娃。哎，张哥好，大家好。好，另外呢是艺人刘道玄，曾大哥好，大家好。好，也是艺人烂啦，曾大哥好，大家好。好，欢迎五位啊。我们今天主题是单身错了吗？哈，在选择另外一半的时候条件当然重要啊。那艺人的徐若瑄啊，日前在脸书贴出来说，他的私人健身教练的照片呢内文还附上。对方的年龄、身高、星座，要大方替他征女友。没有想到呢，底下列出了十项择偶条件，意外的引发这个网友的热议啊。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呢，就是这位教练，这个在征婚啊，不能说这个，这个，好，这个。哇，你看看他特别把衣服拉起来，看看这个啊，人鱼线啊，对，人鱼线有没有八块肌？宏伟来拉起来，来起来，摇起来，大概也脱了。哇，人鱼线啊，这个真的是健身教练哈，而且他各方面的条件都非常好。那这个年轻人他想要怎么样的另一半？那我请这个文婉跟大家介绍一下。好，其实这篇 po 文呢，日前在出现在 Vivian 就是徐若瑄的脸书上面，引发热议。那引发热议的点是什么？当然这张照片其实就话题十足嘛。在 Vivian 的脸书不是 po 亲子照，而是一个好帅气的一个健身教练哈。那先讲一下呢，这个健身教练叫做 Joe。身高呢？从这边看起来，你知道吗？其实他跟变形金刚摆在一起，感觉小只一点点。其实他蛮高的，他大概184公分。然后今年呢，29岁哦。今年你可以嘟嘟后，你讲就很太稚嫩也不会，29岁有一些历练了。然后呢，水瓶座，那听起来也是很就是还蛮有自己思考的，很活泼。那呢，最主要是这个条件列出来，大家都觉得哎，没办哎哈，又私人健身教练也是现在其实最夯的产业，因为大家都基本上都做养生的嘛，都在爱运动。好，重点是。在徐若瑄的 po 文啊，下面呢这样子逐一啊，啪一提就整排哦，总共列了10条，这个旧的这个应该是说择偶条件哈、那大概呢，它大概分成几个区块，第一个区块就是属于呢我们那行娃爱那个步调要一样了哈、再来就是价值观要一样哈、那我们先讲说步调一样是怎么一样法呢？第一个呢，他就直说饮食要清淡，你看这个身材一定就控制嘛，饮食要清淡，要不爱淀粉。再来呢，就是饮食要168哈，这我们常常观众朋友最近都听到郑大哥说，哎，我今把你饮食168哈，16小时吃8餐，你的怎么跟人家不一样啊？对呀，哈。然后再来呢，他有提到呢，他理想的身高哈，他有讲到他184嘛，他希望呢这个对。对象大概是168左右，但是呢，他呢会放下这个，就是心里面的执念呐、因为爱的话，他可以稍微哈退一点点哈，比如光165，说明他 OK。哦，你165哈？对，我165，OK， 就是不会硬邦邦，就是一定要168啦哈。再来呢，他呢另外有提到一些呢，所谓我刚刚讲说 inside， 就是内心那个价值观本质的部分，要活泼、开朗、热情、阳光，嘴巴就是嘴上呢一定要笑口常开，那两个嘛。后拜三分羞，对不对？啊，虽拜三分羞，哎，求起来了，真的就会很看了就舒服嘛。这个是他的要求啦。另外，再接下来呢，要爱运动啊，不能贪吃啊。好，再来，勤劳自律，生不懒。
啊，上进努力，心不懒。哦，这两条真的是。好了，然后再来，当然提到要孝顺啊，然后要爱毛小孩，然后呢，希望呢职业不要同样是做健身这个行业了哈。然后再来，如果有缘的话哈，这个是这个要画一个很大的杠啊，要 sign 要标出来，他不介意姐弟恋。哦，你有希望哦，有希望哦，身高也接近。嗯，看了这样哦，黄衣姐的有没有？没有。后面还有蛋叔，可是不要差太多。可是我真的跟他差太多了哈。好，然后最后呢，其实 Vivian 有好公布他的 IG 的账号啦。然后最主要他是说，如果呢这个条件你觉得他不是你的菜也没关系，那欢迎大家呢可以来，就是请他来当你的健身教练啊。那这个文出来，当然引发了很多的人的正反两面的不同的意见，那我们待会可以来讨论。是是是是，先请教一下，这个出来以后网友的评价如何？我觉得呢，有人讲就是说，第一个就觉得光是看到呢，你要呢这个所谓的自律，然后呢你要呢自己呢要勤劳，然后身不懒，然后跟所谓的这个上进努力心不懒这两个，他说根本就控制狂啊。然后你要不要那个啊，体脂也要那个16.8%，好，你知道都是168168。那当然也有人讲，就是说如果啦，如果你一般啦都觉得说啊，你真的有这么优秀吗？如果你把你这个抬头，就是说因为今天就是他是徐若瑄的教练，而且是私人教练，所以大家会有这个瞩目的目光。如果把这个拿掉，你觉得你为什么可以开出这么多洋洋洒洒十项的条件呢？是是是是，道显也是单身吗？我现在单身。是是，那你觉得这个会太严苛吗？我觉得很 OK 哎，很 OK。对啊，因为其实你认真看这所有的条件啊，其实几乎都是为对方好哎。你看又健康，又孝顺，然后所有你看他，你饮食清淡，对他的身体也好，然后孝顺爱小孩，他所有的条件其实都是为对方在着想。然后第二个是，其实正常我们认识女生嘛，都是透过朋友或出去玩啊，然后可以直接我们是透过认识才能了解嘛。但因为你看我们他现在是透过类似征婚的方式，所以就变成是他一定要开出一个条件，就很好比说，如果比方说今天我请郑大哥，哎，帮我去国外带个伴手礼回来，但如果我没有讲我要什么什么什么，你也会不知道我到底要买什么回来，是是，你会这样子很广，他只是给一个大概的一个方向，具体啊，然后去让他聊。第三个是他可以，其实如果你这样讲的话，比方说现在在场帮他介绍就知道哦，他大概喜欢是自律的，或者他喜欢哪一个条件，他就可以帮他具体迷的分析出来，就介绍就会好介绍。那再来是我觉得他这上面啊，其实我觉得都目标明确了，都非常的知道他自己喜欢哪一个，然后比方说就是，而且他开的条件也不是说要收入多少，有跑车，或是他也没有开很夸张的，都是很一般的这样子。因为健身教练也不容易开那个条件。而且我觉得是，而且我就觉得他开的都很简单。因为如果是我自己女朋友，很简单啊，很简单啊。如果是我自己女朋友，我还会再多开两个。啊，什么？对，我会就是不要这么常待在家。对，因为我觉得常待在家，因为我之前的女朋友是可以一个礼拜都待在家都不出门的那种，很宅，对，就非常的宅，对，这就是我觉得，就是我觉得每个人就是开出来的话，如果对方如果有喜欢你或是有进一步的话，就刚好就可以再进一步的认识。如果你有女朋友，你也会这样要求她？我也会，因为你也不是要求，就是希望是价值观是相近的，这样的话我觉得有共同的兴趣，是比较好的。好，那个宏伟呢？我觉得这男生至少知道他自己要的是什么。包括我们到一般的餐厅，我们去点菜，有些人不吃香菜，有些人不吃葱姜蒜。你没有跟对方讲的话，然后端上来你连吃都不吃，那等于是浪费你自己的金钱也好，时间也好，也让这个端出菜肴的这个餐厅，他也觉得说，哎，你辜负我的心意。那如果说他又不是到一个，譬如说平价牛排馆要求。一个平价牛排馆要求摆出法式的摆盘，那他知道他自己的目标就是跟他的人生的生活是比较能够相处了得来的，那如果他只是写比较空间比较大的，然后比较含糊不清的定义的话，他反而会很难去找到这样的对象，也浪费对象的时间。那你现在呢会这样要求？其实我的条件其实也是10个。也是10个，对，身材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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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没有开玩笑了，开玩笑。哇，你很重视身材哦。啊？你很重视身材？没有了，开玩笑，就是第一印象。你怎么那么肤浅呢？像我最近要把房子卖掉嘛，那你干嘛去看房子，要去住到这个饭店也好，自己买的房子，你总要自己喜欢啊，不然那是一辈子的事情啊。我觉得外观，我觉得虽然这样讲是很肤浅，但是这是很实在的事情。哦，对，因为我像我啦哈，我举例就是说，我其实有时候会想要啊，就是发呆而已，放空啊，就是说哇，我平常工作那么累，我就一小时这样，这么乱看、乱想哈，这样子，或者就是坐着看电视，哇，比方说现在是美国职棒大联盟世界大赛，对对，我觉得我让我看三小时，哇，好享受，但是一定要有一杯酒，一杯酒，然后看电视，甚至于脚翘起来，那就是完全的享受，自在，那可是好像这就不符合勤劳自律，身不懒身不懒心不懒啊，对对对对，或者是我也蛮喜欢就是一个人坐着音乐开着，然后就一看书，可能看一个早上，这样子，可是这可能不符合这样的条件，那每一个人我相信他最对生活的自我要求或者自我期待都不一样，只是让我觉得看到这个，我觉得我跟你生活好累啊，这是我的感受啊，可是他搞不好可以找到这样的人，他们都喜欢这样就不会累了啊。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一下。还有，其实有时候我就喜欢一个人开车，然后呢就在市区乱逛，然后甚至去郊区走一走，就有风的感觉这样子，我觉得这样子也是很享受的事。好，这个不过也不符合勤劳自律身不懒。那拉拉的感受是什么？我觉得他非常清楚自己要的是什么，对对对，而且他列的十项其实我都可以，因为我本身就是吃的很清淡。我现在有竞争者了，我的意思是我吃的很清淡，然后我一个月只限制自己只能吃一次咸酥鸡加珍珠奶茶，然后我淀粉像我便当就是白饭也只会吃一口，就是非常自律，可是我不会要求对方跟我做一样的事情，像我不吃辣，那我们就可以点我是原味，他是辣味的，是，那你不要逼我吃辣。对，不可以逼对方。对，不可以逼对方。那我自己想吃清淡，例如说炒过的菜，我会过个水，我也不会逼他吃这么清淡的东西。我觉得我把自己要的是什么列出来非常的好，因为以前不懂事，总觉得说哦长得帅就好，后来才发现要心地善良，人品要端正啊。我觉得这些都是花时间跟一些遇到一些鬼故事才知道，哦原来对，遇到一些渣男才知道原来自己要这些东西才符合自己。那像他有讲到要爱毛小孩，我觉得这也很重要，因为代表他本身有养动物嘛。那如果说你遇到另一半可能对动物过敏啊，或者是不喜欢动物的，这是生活在一起很麻烦。真的，对啊，我曾经啊，这个在外面吃饭的时候看过那个太太啊，就是啊菜端上来，因为你知道那就是一个人一个人一份的，端上来，太太就把那个他有两片两块肉嘛，就把一块夹过来，这样。然后我说你怎么你他一个人两份，一个人两块啊？他说我没塞，哎假胸这没塞，也有以后。为以后啦，为他，我往要爱活较久咧，因人一直甲我看，求救。好，然后一般来讲，餐厅不是会有差不多十道吗？对，套餐。啊，上到第七道，他就全部把它移过来。好，啊，我说你怎么全部移过来了？啊，他七道就够了，刚刚好。哎呀，吃太多对身体不好。这个说好也不好。为对方好这个事情很可怕的。对，压力很大，是一种情绪勒索吧？什么都是为你好。对。可是我自己不想要啊。他很可能很想吃那个。对啊。可是他不想跟太太争吵，也只好就啊算了啦，不跟他争了啦。哎，这样子哦，因为众人的面前为了那一块肉好像也很难看。在我听起来，我是觉得这个老婆还蛮贴心，搞不好他有一些生理健康上面的
要求得这么去做，有可能。对，如果说我们不知道，哎，这个老婆很帮自己的先生着想，有可能，有可能，我那时候会是单纯会这样想，有可能。可是我还，如果是我，还是觉得应该给他吃。哦，这样，那辛西亚的感受呢？其实我刚才看了一下，因为我最近也是在练习168这件事情，然后我发现168，因为我自己是就是能够进食，就是从中午12点到晚上8点。我发现哦，其实，在一般的礼拜一到礼拜五工作天还 OK， 对。可是大家要知道，到了这个假日，你真的会希望会有周末假日的悠闲感，嗯。所以你就会想来一个早午餐。你可能那个时间，你可能起床了以后，可能9点10点，你可能就想说来一个丰富的早午餐，就会破坏168。所以我觉得，嗯，这个可能是一个实行的困难点。然后二来是因为我最近在看房子，我要跟大家讲，其实我没有讲那个重点是，大家都知道自己想要是什么，非常好。我看房子，我现在也在选房子嘛，我。房子是很高兴的事，对，很开心嘛。我要把我的条件我都选下来，可是你知道吗？每次看完一个物件，或看完10个，回去可以跟我老公讨论，我们的重点是什么？我们虽然说很知道自己要什么，对，可是房子没有十全十美的。譬如说，它都到位了，价钱没到位，或者是说，我们今天会希望说啊，它可能要做哪个面向啊，要不要有景观啊？每次房仲都会问我们，可是你会发现说。你还是会走进那个房子去看看。如果说今天没有景观，可是它有些地方是真的很足够，这个条件很好，吸引人的。你还是会觉得说，我们可以去屈就或是 compromise 一点点。所以我才会跟大家讲说，其实我们在择偶条件的时候，很多时候会建议你们的条件最好是放在心里面，因为你开出洋洋洒洒，你只会让潜在的人吓跑。反而会让你没有机会挑，你倒不如就是讲得很广泛的，可是你心里面会有一个条件在，那个有缘的人来的时候呢，你就会像看房子一样，哎，有些东西你觉得我觉得很适合的，也许有些小缺点我就可以包容啊。身材好，身材好，身材好，很单纯，这很广泛，很广泛，很广泛。哎，宏伟这样反而是对的，对对对对，是不是？那心想，如果是你，你会建议大家怎么开条件？所以我才跟大家讲，以前哦，就是我跟我的这个闺蜜在聊天，很多男生都会告诉我说，女生开条件，他们觉得哪个很头痛，人要看得顺眼。我说哎呦，他说哎，你不要看这样子，感觉很广泛，人要看得顺眼，基本上是外貌协会嘛，你就是要帅啊。所以我还是会觉得，大家要怎么选，其实我觉得价值观吻合蛮重要的。价值观，因为。还有接下来能不能够沟通嘛？我觉得两性在一起相处，每个时段大家要的都不一样。你们两个在磨合的时候，如果说能够沟通，大家可以互相的去包容，我们可以沟通，那路才会走得下去啊。真的哈，好，那拉拉呢？曾经跟朋友一起去拜月老，对，然后说要开条件哦。因为他是一个拜月老达人，然后就有跟我说，哎，你单身那么久，走，我带你去拜月老。然后我们就去那个在哪里，就是要爬很多层楼梯的关渡，是不是？不是南宫吗？金山吗？在那个中和。对对对，南势角那边。红炉地。对对对，红炉地。红楼梯啦。很多层楼梯，然后我就说，哦，好累哦。他就说。要一个好对象哪有那么容易？然后我们就爬了超高的，我就很开心，就是准备了三个条件这样子。我就想说啊，身体健康，然后孝顺，心地善良这样子。然后我就在那里许愿，很快就好了。然后我就发现，哎，他怎么那么久？而且他就还没有许，他就说我们难得来拜月老，就跟你说这一次很重要。你怎么才讲了三个条件？我说。啊，不然要什么？我觉得心地善良跟孝顺很重要。他就说：“你看我的。”然后我就看他一个卷轴，这样啪啪超长的，很像要跟皇上请教什么一样。对，总共有50条哎。哇！然后他说：“你要写的越细越好。”他说：“就是光是五官跟外形就占了10条到20条。”我说：“为什么？”他就说：“哦，我想要双眼皮，这样就一条。”对。然后我鼻子要挺一条。鼻梁要宽又一条，然后什么，笑容不能见，牙龈也一条。我说这也太为难了吧！我就想说月老好辛苦，我就真的，他就讲完这50项，然后为什么他会这样？是因为他说他之前有吃过亏，他也像我这样子，就是有三个经济条件，就是经济环境要好，然后人要帅，然后对他好。听起来好像很不错，就有钱对他好，然后也长得帅。结果他发现他忘记写了一件事情，就是房事要合。然后交往的时候我们都很开心，就觉得哇，月老好灵验哦，真的找了一个很帅的，然后这么宠你。结果真的交往在一起才发现。啊，尺寸不合，然后他就很不开心，再次没哈，对，再次没哈，然后就跟人家分手了，因为他觉得这一块也很重要，他才发现
啊，原来知道自己要什么就要写得很清楚。然后他每遇到一个就是不 OK， 他就那个笔记本就写密密麻麻，最后才列了50到50秘籍跟我分享。他就说你下次要找到好的对象，就是要像我写的这么清楚。然后我就说可是这样月老很辛苦，他说不会不会，就是遇到对的人辛苦一点没关系。因为其实这个是有根据的哦，因为过去我其实也有采访有过有关于一些庙宇的一些奇闻异事嘛，那其中也是就是有一个女生，然后她去北部一个很有名的月老庙去求，她说非常的灵验，然后她那时候一直觉得她想嫁一个找一个对象是做建筑的，她就写做建筑的，然后身高比我高一点点，然后呢比我高一点就可以了，比我高她这样写，然后呢体重呢不要太重，就是都是很粗略。可是这就有一个问题，后来他真的找到一个对象，你说哎呦，第一次认识的时候应该会做更丢哎，然后呢，但是真的外貌哎，就是感觉就是很投缘。可是真的一个很特别是，后来他做建筑没有做，他是一头做人的修钢，他不是看不起人家，就你做帮模哎，也是这个范围这个范畴里面的。然后身高真的就比较高一点点，高个哎一两公分，然后体重呢，他说啊不要太重，可是他还真的蛮有一点吨位这样。他说其实你看那个条件你就觉得。哎，真的好像你说把那个条件全部列出来，来对对对看，好像你说没准嘛，哎，马格拉有准，阿文德就是讲的不够细，所以他说下次他要讲的很清楚，建筑可能要上市、上柜、公司之类的。那就国泰建设。所以为什么会写到50个，你知道吗？就是真的有这个经验。真的好，等一下回来继续啊，请下来先休息一下。好，我记得啊，以前宏伟来上过节目啊，那大家看到宏伟的，他的这种啊清洁的习惯，大家都吓坏了。是，他的西装一套一套一套，几乎中间的空隙都是1公分1公分1公分，啊，然后他的袜子全部都自己这个洗好折好放在某一个地方，然后他的皮带、他的衬衫、他的内裤一尘不染，啊，甚至于他的冰箱。他的冰箱就一瓶一瓶一瓶的，都全部都摆好。对对。嚯，那个我觉得比商店都摆的都还要整齐这样子。那如果你有女朋友，你也会这么要求吗？其实我觉得这分个几个阶段。年轻的时候我会比较自我，然后我都会希望对方能够配合，既然要一起生活的话，就是让我不要花那么多时间去做这些事情。那后来我遇到一个女朋友，我后来妥协了。为什么呢？因为它破坏的速度比我建设的速度还要快。哇塞，我这样好不容易弄好，就没几分钟又回归很乱的这个状况。那我为什么会跟这个女生改变我的生活习惯？因为我发现其实对话很重要。生活当中其实蛮多是双方面在对话。那其他的东西其实对我来讲都是比较短暂的，因为她也不是顶漂亮的，身材也不是顶好的。那而且他的生活习惯也不是这么的让我满意。那后来为什么会分开呢？是因为他不想要结婚生小孩。其实在我内心，我会觉得这样的一个女孩子对我来讲是有点可惜。因为我跟她相处是非常自在。然后我们有很多共同话题，也喜欢小酌一杯。那我们对于人生的目标，其实我们都有很明确的一个愿景。那就很可惜，在其中一个条件没有办法谈下去。那他呢也确实因为我慢慢去改变，其实有比较爱干净一点点。那我后来也因为这样子的女朋友，其实我原本一尘不染或是花很多时间整理房子的这样的习惯，其实后来有对自己有慢慢妥协一点点。你这样算是近墨者黑还是近朱者赤？其实我觉得两个刚好取得一个平衡点。其实都互相稀释一下。对，是。好，那欣喜呢，是跟老公还在约会的时候，然后有什么事情？因为其实我跟我老公现在结婚18年嘛，然后每次我朋友听到我老公就是他就吃素，他也吃海鲜，我这个无肉不欢的朋友每次跟我讲说，我跟你讲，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跟
吃素人在一起，他说吼，像我去日本玩，我就一定要磕和牛啊，磕烧肉啊。那我觉得我跟另外一半都没有办法去享受这样的美味的话，哎呦，人生好没有意思哦。那我就在思考说，其实呢，刚开始我们在认识的时候，其实我老公他确实会希望说，啊，交一个女朋友也是饮食跟我差不多相近的。你说都吃肉的话，这样子好像会不太方便。然后我记得我们在约会的时候啊，有一天就是他带我去吃日本料理店，因为他可以吃沙西米嘛，然后吃海鲜嘛。那个在点的时候，我就想说，那你吃沙西米的话，我知道他只能吃海鲜，我说那。我没有那么爱吃海鲜，我说那我想要点个照烧鸡哦。这时候我老公呢就说，哎，可是你点照烧鸡的话，我们就是约会，待会要 kiss 的时候，你嘴巴就会有肉味，我就没有办法 kiss 你哦。那天的时候，其实我对他也非常的心仪，我想说，哎呦，你讲的这么的直白，老娘也没有再怕啦。我就说这地方哈，山不转路转，就说肉我还是要吃啦。可是呢，我们可以有一些别的方法变通嘛。我说待会我一定把就是刷牙漱口，所以要 kiss 的话还是可以的。他一听就觉得。哎 ，OK， 没问题，这样哎还是可以配合的下去。所以说呢，我觉得我们的婚姻走了十八年，这当中呢，其实有的时候我也会鼓励他说，哎。我们现在市面上很多什么养生鸡或者是有机的鸡肉，这些鸡就是放山鸡，因为他其实当初选择吃素或者是吃海鲜，是想说那个鸡被圈养在这个笼子里面很可怜，不人道。我说那这样子的话，放山鸡，我们台湾有放山鸡啊，以你这样的理念你就可以吃。我说你不妨试试看。那他就想说好，那我也试试看。所以呢，我就煮给他吃以后，他还是会觉得啊，我吃不习惯。所以我觉得其实。再回到我们今天择偶条件来讲，就是有的时候大家真的不要太设限。你越设限，就会把你很多很好的这个缘分，就是婉拒在门外。应该是说大家互相来相处一下，看看是不是能够走下去的空间。哎，我觉得外国人就是也不应该是说民情就不一样，那他就直接告诉你说我不能接受什么，可是我想要 kiss 你哦。对，然后呢，你们会有沟通。可是我觉得我们好像那奔新郎啦，他保守一点点，有时候真的过来哦，明明满口的那个槟榔啊、烟呐，啊也不处理，一个根本哇，激情来了，我就是要把你这样抱过来，然后狂吻这样很 man。其实真的通常都我猛攻啊，我感觉跟他的。跟他是舔烟灰缸嘞，那真的有很多的女朋友说：“天哪，她遇到那个男生这样子，她真的会受不了。”就是你没有，其实这样反而直白的讲出来，大家都可以 ready 嘛。我曾经问过哦，你知道有一些老公会嚼槟榔，是啊，满嘴红色的。我拢敢问讲，哎，然后我讲敢够收金？哎，对，恭喜我，对，恭喜，你恭喜嘞！太笑一笑了。有些男生老烟枪那个哦，那个味道很重，哦，那烟味受不了，对不对？我买那个门，哎，你昂莫干嘛给我修金？因为我觉得太太如果真的要跟他接吻，那种味道哦，老实讲，我都受不了，更何况哈，枕边人哈，惩罚游戏。不过我们今天其中有一个三个字而已，可是我觉得这个啊压力也蛮大的，就叫上进心。是的，上进心，你都不晓得什么时候让他觉得我不上进，对不对？对，啊，这个会不会很？其实这个上进心这三个字哈，最近其实在就是应该在很多的，比方包括 D 卡很多论坛里面呢，其实有点这个大家群情哗然啊，因为干嘛讲？哎，上进心的就顾威尼亚嘛，比如说啊，你就是有那个心，其实。这个如何衡量很难讲，可是呢，有些人就把它具象化了。最近大家就把它具象，那个叫做什么？你就直白讲嘛，就是要会赚钱嘛，就是要前途嘛，这个钱嘛，收入要增加，就是收入要增加嘛。你公开这，公开跟他很就是。就男工哦，还要假装很内敛，然后很得体。那事实上，其实你就是在比较用利益的角度来看，你这个人有没有所谓的产值嘛？那你产值没有增加，那你就等于是不上进。对，所以大家公啊贼，公啊贼，你们根本就是陷阱。你可不可以，你可不可以就直截了当，就是判我们死刑啊？如果说就啊，你就是赚钱赚的不够多。对，好，因为一般大家说，因为。里面有网友提到，就是说，哎，我被分手，然后就说我没有上进心。那这个是这个到底上进心的这个定义在哪里？因为什么
为什么到假日都在睡午觉啊？你为什么不起来看点书、考点试啊？是，对不对？多拿几个什么证照啊？你知道吗，曾大哥？后来我才知道，像我去念了硕士班之后啊，我才知道说，原来上进心，很多女生或另外一半说，哎，你可不可以上进点钱念书，或者去读一点什么再进修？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拿到这个所谓的上进文凭啊，是可以加薪的。可能你回来之后，你就可以加个5000、10000的。因为有时候你真的一年爬都没有。有一些银行是这样哦。是，然后有一些科技公司也是这样，就是比较正的公司，所以大家才讲说，哎呦，你这个上进心千言万语，比方说啊，你跟我在一起，哎，为什么我们这五年来，大家都翘都歹啊，啊，大家为什么拢吃碗面线，啊，那也是吃一个好诶，结果都没有。可是你叫女孩子怎么跟你讲说，哎呦，你为什么不可以换台好的车？女生也觉得我开不了口，那我就告诉你，你真的很不上进。哎，我永远哎，你人家可能送女朋友礼物会升级嘛，啊，你怎么永远都是好像也没有。跟不上别人哈，没有上进心，所以大家要说，哇，这个南瓜真的是千言万语，刚刚一句就够了。真的是。那这个道玄，你会有这种感觉吗？在演艺圈，其实我觉得刚刚那个文婉讲的真的是还蛮真的，就是我觉得上进心真的，其实说穿了，真的就是钱哎，这是真的。因为那时候我交那任女朋友，她大我3岁，然后那时候我刚入行。然后因为其实大家知道演艺圈刚入行的时候一定就是有一餐没一餐，你有可能接戏有时候接不到，有可能3个月你就没工作。然后那时候因为我那个女朋友她其实当时她已经算是要30岁了嘛，她其实是想结婚的，但是以我刚出来闯演艺圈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如果我现在一结婚我马上就不能再去，就是我要以家庭为主这样。然后那时候她的父母就一直会觉得做演艺圈就是，我记得就是不务正业。你知道你结婚哦，如果结婚的话，大家就失望了，因为很多人现在因为你单身，所以对你有想象。征婚现在征婚呢，征婚有价值。对，可是就是我才发现，其实长辈嘛，其实会觉得你做这个行业是不务正业的。然后对他，就算你，我就是也那时候我还因为他的父母嘛，我还去兼职当游泳教练。然后那时候我就是早上我只做早上，然后我去做游泳教练，然后那时候收入也不错，大概也有差不多8万。但是那时候他就觉得说，他还是觉得我就是追逐这个梦想是很不切实际的。他那时候是女朋友吗？还是女朋友吗？他的家长，他的家长会觉得很不务正业嘛。然后就是他一直打压，觉得好像这一行他就是觉得没有上进心这件事情。所以我那时候一直觉得上进心好像就是跟钱是画对等的这样。可是我后来去做那个游泳教练的时候还是一样，他就是觉得只要我还在演艺圈的感觉就是没有上进心。对，他就觉得那个好像是在做白日梦，然后就会觉得，而且他老一辈也会觉得做这个行业是很乱的，他们会觉得你好像每天接触的人啊，然后比较风雨啊，是是非非啊，但他不知道其实现在其实真的很简单啊，其实我反而很单纯呢。对啊，真的像我们这样的单纯。对对对，说我们演艺圈吗？我们对，那就说我们没有演艺圈很乱，对，因为长辈他们看到的都可能都是透过新闻嘛，跟很多报章杂志，然后去报道嘛，所以但他们不知道其实很多都没有就确认过，或是单方面，然后也不知道其实在里面也是有清流的，就我们嘛，对，那我们在现场，我们都是清流，对，我们都是就努力肯上进的人占大多数，大家辛苦了哈，我们自己很清流，对。所以那女朋友还后来呢？后来就是因为这样，然后后来我们就分开了，这样哦，就分开，是是，哇，上进心给人很大压力。对，还有第二个主因是当时因为他那当时想结婚是因为想要生小孩，但是因为我觉得以当时的我的经济能力是没办法的，因为刚入行，然后你要打拼嘛，而且一有小孩的话，我觉得你完全就整个就要在以家庭为主，我就会放弃演艺的梦想。是是是 ，OK， 好，那我们等一下继续讨论，休息一下。好，那么这个宏伟呢，你这个有过这个交往的对象是？那他这个
觉得你在金融圈好像比较好。是，因为我认识这个女孩子也是透过朋友介绍，那时候我开我目前的餐酒馆差不多在第三年的时间，然后她也来我的餐酒馆用餐，然后每个礼拜也都会来一两次带朋友来，甚至来帮忙。我觉得这样子一个女孩子也是大家闺秀，那也是很得体，跟我的朋友互动都很棒。那所以我慢慢在约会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觉得可能要走到稳定谈恋爱那一步。那因为我们是共同朋友介绍的，那他有听说，就是我以前可能在金融业，那我在金融业的时候确实收入会在外商银行，外商银行，那时候的收入确实比我后来自己开这个餐酒馆好非常的多，而且又相对稳定，所以他三不五时都会丢一个说，我听说你以前在某某外商银行，那你有没有考虑回去？我一开始就说我已经找到我自己人生的志向，这是我很喜欢的工作，那我只想要把我现阶段做好，那回去的话对我来讲已经算是一个不会回头的路了。那他听了一次之后，他每次碰面都会再问一次，他一直觉得说我回到外商银行可能对他来讲，包括介绍给他的家人，或者介绍给他朋友，我男朋友是某某外商银行的中高阶的主管，听起来也是体面的嘛。那对我来说，这个东西就是可能跟刚刚提到上进心有关系。他一直觉得说，在不管在一个稳定的工作，你的收入可能会随着你的年龄、资历慢慢的增加。但是我也认为我有上进心啊，我开了这间餐酒馆从无到有，我员工原本从三个变七个，然后从亏钱到赚钱。那我觉得每个人看的面相是完全不一样。那时候他应该好好跟我坐下来沟通，就是说，我希望我的人生、我的生活必须要有多少的成长，或者说我每个月的开销大概要长怎么样。那他听到我的想法，我分享给他说，我可能这五年我先开第一间店，然后稳定的时候我开第二间店，我怎么样这样我会去做生涯的规划。我觉得得坐下来好好的去沟通，而不是自顾自就觉得你做餐饮的，你做家你就是没出团。我觉得这个东西是一个蛮一个很大的落差。我记不记得大家在十几年前那时候，郭董有骂一个博士，他说骂博士正大博士鸡排，他说浪费教育资源什么什么的。那我觉得人家现在也开了五间还是七间的分店，搞不好现在有些博士搞不好还找不到工作。所以我觉得只要在你的本业当中，你很专注，知道要做什么，你的生涯规划，包括你的公司的规划要长怎样，我觉得其实就是对自己上进心的表达。那清晨，你觉得如果瞧不起对方的工作，就是他觉得他没有上进心，这样子是杀手吗？感情的杀手吗？我觉得眼光太过狭隘，而且我要跟大家苦心的劝说，大家以为说哇，现在这个人好像是那个金子去铸成的，好像就是前途看好，很多时候计划赶不上变化，那你是说，我觉得上进心当然大家会觉得说你就是要好，要再更好，然后再求到更好，可是我倒是会觉得应该是说你要去看这个人他的有没有他的这个韧性跟耐力啦，有些男生他可能一帆风顺，我看过这种例子你看读书是学霸，有没有考试的机器都可以考到最高学府，可是你知道吗，像这种人呢，我旁边有朋友，就是他一找工作一受到挫折，他是一蹶不振，他完全是没有办法挺起腰杆，然后就说越挫越勇，没有，他的人生就是没有办法去接受挫折的考验。所以我要跟大家提醒，就是说当你的眼光一定要放眼，是这个人他到底有没有能够承受挫折的耐力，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是是是是。那听说最近有一部热播的韩剧叫做《海岸村恰恰恰》，男主角叫洪班长，你有看吗？对，有。当然。为什么今天会想要谈这个？其实应该是讲，就是说，因为这一部剧最近疫情的关系，然后大家都闷坏了。那这一部剧其实是在应该说距离首尔比较大概有两个多小时的车程啊，是一个海港，就是一个乡下地方。那大家觉得说我呢到那边有一点投射啊，大家觉得哇那个那种慢活的感觉哈，那大家可以心情舒畅，所以呢最近这一部剧就很夯。那呢我相信大家有追，那他在 Netflix 的排行榜也是真的都是前一前二这样子哈。那先讲就是说里面有提到哈，因为呢男主角呢他以前也是在金融圈，后来遇到了一些等于是挫折好，然后就是其实那个说来话长，反正就挫败之后呢，然后呢导致呢有一些人呢受伤了，那他自己就隐退到这个就是小渔村里面，后来就结识了这个也是呢在大都市呢
本来在那边当牙医，但是也挫败，然后呢到这个渔村来，两个就相遇了，在那边开了牙医，他来这边开了一个牙医诊所啊，就在小渔村里面，两个人就相遇了。那当然呢，这个呢气质想聊的是说，有没有觉得这个男生会不会很软烂？为什么讲软烂？就觉得说，哎，你这么年轻，然后呢感觉学历这么好啊，哈，是首尔大学哈，然后哎怎么会就是退居在小渔村？那如我看来会不会觉得他真的很不 OK 这样子？那我觉得我的观点就是说，其实退居这个动作，也许对人家很多人来讲说，你当然没怕别人，爱去大城市啊，那然后几个少年给来小渔村。可是你仔细看它里面的一些这个细节的细微的部分，是他虽然退到小渔村，但是他不断的是在韬光养晦。只要他有一个动作，我永远记得，其实我还蛮 shock 的。他就刚刚曾大哥讲的那个，你有没有上进心？他那个哈一个那个夹子打出就是。那种弹开，啪！所有的证照都有，包括他是香氛师啦，他是建那个什么装潢师啦，所有水电巴拉巴拉，所有他都是哈，然后还有房屋中介，所以他在那个小渔村里面，为什么叫红班长？因为所有大大小小的事情，大家都会来找他，所以呢，但是他每个都收费，所以在我看来不会软烂呐，他生意很好哎，他可能一天啊，而且他很会规划自己，就是说他假日的时候他就。全部他就停摆，就像郑大哥一样，我就是要去冲浪，我就是要休闲 ，OK？ 那但是呢，一到五就是说我非假日的时候，我就努力的工作。所以我觉得，就像刚刚辛西亚讲的啊，如果他是这种很知道自己要什么，他只是转换，然后呢给自己很多斜杠的机会，这个其实应该是。我觉得他不软烂了，他非常上进，我觉得不是地方的问题。是韩国，这个好的大学。基本上很难考，很难考，那个跟东京大学一样的难考。那大家拼了，因为好的大学就表示你一辈子被瞧得起，再来是一辈子工作上的保障，精英就代表高收入，代表可以娶漂亮的太太，就是书中自有颜如玉，对，书中自有黄金屋，就是那个意思。韩国的学历就是这样，那。如果你是首尔大学，你就是三星的保证。在韩国讲三星，哈哈，行路有风啊，夏天都不用装电风扇了，站在他后面就可以了。延世大学啦，对，梨花大学，这都是很好的大学，所以他跑去乡下，大家会觉得很奇怪啊。那另外呢，有一个男网友啊，他在 D 卡发问，他说自己的朋友今年26岁啊，台大的硕士。毕业，脾气好又温柔，各方面的条件都很优秀。那最近呢，对一位小2岁的女生有好感，没有想到最后呢，他们没有能够顺利交往，原因是她是母胎单身啊，让她很纳闷说啊，难道单纯有错吗？啊，那问问什么叫母胎单身啊？母胎单身的意思就是讲吼。就是从头到尾都是 pure， 都唔捌谈过恋爱，嘿啦，出世个只嘛，为巴肚出来，妈妈巴肚出来，拢单身就对啊啦。哦，是这个意思。是是是，那就好像之前我们不是有提到，就是说中国之前有一个闹得很大的新闻，一个丑闻，好，就一个男艺人，他找那个女生啊，请他的什么经纪人帮他找那个就是对象，未成年啊，性侵之类的，他都会问一句，好，他这些砍高都问说，你是母胎单身？艺术就是处子之身，所以这个被抨击到不行。Yes, I am。你管，不但喜欢我，还要找那个处子之身。好，等一下来说。好，来先休息一下。那这个文婉，这个事情是怎么样？其实我真的蛮怀疑，这个原po应该是他自己啊。那个，我有一个朋友，算他吃饱用啦哈。那但是讲说他有一个朋友啦哈，今年26岁哈，啊条件也未歹哦。他开始讲述这个人的条件，那他讲啊哈，呆呆，迄个硕士哈，啊差不多咯，即摆薪水。
一般平常哈，他八九万，啊，那加班会到十万。16岁就很高，是是是哈，啊，个性好，温柔，搁体贴，啊，重点到一个缺点尔，就是较矮淡薄啊，170公分呐，但是长相真的。OK， 好，不错哈。然后呢，前阵子呢，他呢遇到了一个呢医学系的女生，两个人相谈甚欢哈，哎，觉得应该是有机会哈，可以呢进一步走下去。结果没有想到，女生听到她是母胎单身之后，态度突然间转为冷淡，一直说谢谢再联络啊呢。那她就觉得很委屈啊，到底母胎单身哪里错了？然后呢，到底？问题出在哪里？他觉得一个问号。然后呢，他这个朋友啦，他以公黑棋也朋友啦，就代替他来问所有 D 卡上面，我们知道 D 卡上面都是大学生嘛，比较年轻挂的朋友在交流的一个原地，就问大家说，哎，到底问题出在哪里？是。那 Lara， 你觉得这样单纯不好吗？我觉得女生其实蛮奇怪的，会喜欢男生就是。单纯一点，不要交往太多女朋友，可是又不能母胎单身，因为其实母胎单身本身没有错，我觉得有问题的应该是在26岁还是单身这件事情，他可能很会念书，可是他可能很不会生活，很不会谈恋爱，很不会跟另一半相处，那我觉得这个女生就会开始思考了，就会想说，哎，那如果我从生活都要跟你去做磨合，然后甚至到房事都要女生来教的话，她可能会觉得这不是我想要的对象。对啊，就我觉得母胎单身没有问题，你就带着她当她人生的导师吧。可是可能女生是比较被动啊，就会想要男生多照顾一点啊，多指教一点。对啊，是。欣喜啊呢？其实我觉得母胎单身，当然我们刚刚讲到童子鸡这三个字嘛，我相信他交往过对象就是他左右手，他没有尝试过真正开汽车的感觉。那我觉得这东西其实对女生来讲也好理解啦，因为呢，坦白讲呢，就是以前在做这个，就是现在有在做咨询，那有时候你知道有些小女生啊，就会来问我说，哎，那个第一次啊，会不会真的很痛啊？要怎么样才会不痛啊？哦，这件事情。那所以说，我觉得女生在于对于性爱上面是真的会比男生有更多的不安感嘛，因为你毕竟就是要好像要，因为你知道性器官的不同，所以说你是让一个男生就是好像，哎，这个开疆拓土，城门大开的那种感觉，所以女生就会比较有考量点。现在在西部拓荒嘛，就是有点这种感觉，所以他们会认为说，如果今天男生他在这地方是一点经验都没有的话，那自己也会担心说，那这样的话，就算我有经验，那你会不会就是没有把我就是弄得 hosei hosei 这样子，那我觉得这样大家就像说压力好大，就是说今天我们去开车，大家想说你今天学开车的新手，没有人想要。坐上一个哦，你才刚学会开车，刚拿到驾照，谁敢上你的车啊？吓都吓死了，就觉得说，那如果你敢的话，你的家人就是我 OK， 你先请哈，可是不要轮到我，等你开到熟门熟路了，我再上的车，我就有性命就比较不会受到威胁。那到底是要开多久的车，你们才觉得他没有危险，但是又其实我认为女生在交往方面，或者是男生，其实我们都。我会建议大家说，你也不要去太深入的说，哎，那你在我前面，你到底开过几台车哈？啊，那个车种是怎样？我觉得你知道了，知道多了，对自己也不好。六次贵车，对，类似这一种。还好我都是自动驾驶，你都是自动驾驶啊？你上车我都自己带你走了，哎呦，厉害哦！当然要到什么样的就是经验，你觉得才是比较 OK 的？经验太多，你又觉得它太油了；经验太少，你又觉得它太单纯了。我觉得以我现在年纪，可能跟我差不多就可以了，就六七次。我们也不要骗人家说一两次，啊，拜托我都几岁了。可是如果我20出头的话，我就会希望说，哦，我的对象可能有一两次交往经验，我觉得很合理，因为我那时候还小嘛。可是我现在都40岁，又有一个女儿，你要求人家只有交往一两个，那你有没有看看自己是什么条件？所以我会想说，哦，我自己这样子好。那如果说我的对象有6到7个女朋友，上下我觉得是可以，是，他还算老实哎，因为正常女生根本都不会讲，而且他很爱问男生开几步，但女生是不会讲的。女生不会讲，我觉得正常女生基本上女生讲都差不多加3到4个是合理的。哦，你知道他讲女生啊，女生讲说你曾经教过几个，他说啊我讲3个，那其实要6到7个左右。哦，对，是真的会扣三，不让人家知道他有那么多。对，这是所以你意思就是说他其实超过10个。
男生通常会膨胀个五个到十个。我大概懂你意思。对，其实是这种。男生会灌水，灌水，对。女生会减少。对。女生不让人家觉得说她好像很丰富。所以我讲我十个，其实我只有两个。哦，你碰碰过？哎呦，来这套铺梗铺那么久。可是我觉得跟个性有关系。如果我是一个会减少人，那我可能会讲说我现在才二十几岁，三十出头啊，我不会这么大啦直接讲说我已经四十岁啦。嗯，对啊，我觉得跟个性有关。而且我觉得那个有一个网友讲得很好，他就说会有问题也不是母胎单身，而是二十六岁还没有任何感情经验。因为我自己之前有遇到一个小我十岁。嗯，然后那一年我三十八，他二十八。那其实我就觉得哦，小十岁我已经有点害怕了，因为之前也遇过年纪比较小的嘛，而且我越来越知道自己要什么，我就觉得小十岁好像有点辛苦。然后后来我朋友又极力推荐说他真的很好，他母胎单身。然后我听到这句话，我想说啊，好在哪里啊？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他朋友会很开心推荐说我这朋友很单纯，然后就是从来都没有交过女朋友啊，可是他是正常的喜欢女生的这个性向，只是一路都受到伤害。那我就想说，好，那我也不要让自己就是少交一个朋友。可是我有跟他说，就是我们应该是不可能，可是我们当好朋友没关系。那可能是因为他都没有交过女朋友，然后也没有受过情感上的挫折，所以我觉得他对我就很像很有赤子之心，就是打不死的蟑螂。因为一般如果中年或老年的男子，你只要拒绝他一次哦，他就走了，他就会觉得哦，天涯何处无芳草，干嘛一直就是追求你。可是这男生让我回到我好像在学生时期，他就是疯狂的追求我，每天都送吃的给我吃。可是我就开始发现，其实我跟他个性是不合的。例如我跟他说哦，中秋节最喜欢吃柚子，他剥了好几颗，剥到我冰箱冰不下的那个柚子量哦。你知道柚子吃太多会拉肚子，对，我那一整个月就一直拉肚子，然后一直胃胀气。那时候我还不知道为什么，而我问我妈妈，她就说：“哎，你是不是柚子吃太多？”我说：“对啊，可是柚子好好吃。”她说：“不能，女生柚子不能吃太多，因为太寒了。”对，就是她不知道要怎么做比较对。然后还有一次就是我重感冒，然后变成 A 流流感就住院。然后那时候我状况很差，我就说：“啊，你不要来看我，因为我状况不好。”他就说：“哦，没关系，我去看你，我买鸡汤给你喝啊，拜托。”就是他求我，还跟你拜托呢。对，因为我不想让人家看我很憔悴，也不想让人家担心我。然后他就说：“拜托，让我去啦，我带鸡汤跟水果给你吃。”然后想说：“哦，这么有诚意，好，那你就来吧。”然后我还为了他，我就起来哦，把头发整理一下，然后戴个口罩，然后衣服穿好。结果他一来就说：“哎，这是你喜欢喝的鸡汤跟那个现切的水梨这样子，然后四百八啊？怎么跟你讨钱？真的Uber Eats哦，怎么这样？他就跟我讨钱，然后我就吓一跳，我想说，是你拜托要来看我，那我觉得如果是我麻烦你帮我买一些热汤水果，我给你钱，这非常合理。可是怎么这么突忽其来啊？对啊，就是因为我也会去生病哎。”对，我也会去探望生病的朋友啊，或者坐月子的朋友，我都会买一个鸡汤啊、燕窝去，就是一个伴手礼关心他。可是我就发现，哎，他有很多这种人生的美角不太懂。然后像说他妈妈要回那个过年要回亲戚朋友家，我就说啊，你要带个伴手礼，他就会一直问我说为什么我要买伴手礼。我就说哦，因为我们要去到人家家里吃饭，你一定要买伴手礼啊，因为我们去人家家里吃饭，吃人家的双手空空，这样不好看。我连这个都要跟他教育，然后他就说：“那我可以买一块蛋糕吗？”我说：“不行啊，你们家有十几个人，你买一块蛋糕是大家只用汤匙挖一口吗？就是这种小细节都还要我教。”鱿鱼游戏，其实最后压垮的那根稻草，好，最后那一根稻草，等一下去，好吧，来先休息一下。
那最后一根稻草是？最后一根稻草就是关于到我女儿，因为我想说，哦，跟我个性如果合不来，好，那我就是跟她磨合嘛。可是至少要跟我女儿相处得来。我想说，哎，她年纪小，应该也跟我女儿可以玩这样子。然后那时候我女儿还蛮小的，她就说，哎，台北有一个台北新乐园，要不要就是小孩寒暑假的时候我们带她去玩？哦，听到就很开心啊，想说，哦，带女儿去玩我也很乐意。因为平常如果我自己带女儿，我可能要去洗手间，还是要去买门票什么，我都要带着她。有一个人帮我带着，我就觉得这感觉不错，就觉得哎蛮加分的。结果到游乐园现场，我们就是在玩游戏的时候，我就跟他说我先去一下洗手间。那我回来的时候，我女儿就脸臭臭的，就跑来跟我说：“妈妈，这个叔叔很奇怪，他跟我借了100块。”我说：“啊，为什么要跟你借100块？”他就说：“因为我想要玩那个海盗船，可是大人要陪同，所以玩一次要100块。”然后那个投币机就是它是吃纸钞100、500、1000吃进去不会找你钱就对了，它全部掉下来都是铜板。然后那个男生身上有1000块，可是他不想要花那么多钱，因为他只要100块嘛，然后他不想花那么多钱，他就问我女儿说：“哎，那你有没有100块？你先付，等一下叔叔找开再还你。”然后我女儿就会觉得说，来这里玩也不可能只玩一次海盗船啊，而且是你们要带我来。然后100块在小孩世界里非常大，他就说：“我人生这辈子从来没有借过人家100块，为什么叔叔要跟我借100块？”他就很激动，然后跑来跟我说，然后还训我说：“如果这个男生喜欢你，连100块都不愿意为我花，你觉得他还会对你好吗？”然后我就想说：“我因为我不知道这件事情，我才想。”哇，怎么这个男生他其实也不是真的要跟我女儿借这100块，他可能等一下就会还，只是这举动会让年纪这么小的女孩也会觉得说，哎，其实妈妈身边的叔叔阿姨就算没有喜欢妈妈的也都对我很好，更何况是一个喜欢妈妈的人，然后连100块都要计较的话，然后就觉得哇，这样相处下来什么都要教，不管是生活上的大小事、房事，然后两性关系，我就觉得太累了吧，就是跟大儿子交往一样。然后我就觉得太累，我就放弃，我就说，啊，我们真的就当普通朋友就好。真的哦，对。那仙喜啊这边也遇过苦主来跟你投诉。对，因为这个苦主呢，他本来就是交到了一个男朋友，是母胎单身。嗯哼。对他来讲，他想说啊，好吧，反正应该也算是一个做功德嘛，孺子可教也。做功德。他想说做功德嘛，对不对？一张白纸啊。一张白纸嘛，我爱怎么样画什么颜色就什么颜色。对。蛮好的这样子。而且还没有前任，对不对？是啊，他就想说不错哦，我就来造福这个社会。可是没有想到，其实我觉得他碰到的难题是说，当一个人那个男孩子哦，他没有交往的经验，变成是。他告诉我说，他们在约会的时候，男生很容易就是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就是说他在路上走，他就是自己走，他不会去顾你说你现在你人在哪里啦，或者是你有没有跟上我的脚步，因为他从来没有跟那个另外一个亲密的伴侣一起出游过，所以说就是第一个感觉就是哦，他很都蛮顾自己的，就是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二来话呢，其实他好像也不太会找什么话题跟他聊，因为他都是在想自己的事情，久而久之就觉得那这样子好像没有什么意思。因为很多时候就是当然说他本来是想说雄心壮志如此可交也，可是你要跟他讲说，哎，那你有什么想法你要说出来啊，这个东西其实要交我觉得也不太容易，要看那个人的个性。然后接下来呢，那个男生因为没有交往经验，等于说他在传简讯啊，女生很容易就是被已读不回而对待，因为男生会觉得啊，你传有时候贴图有没有说啊，好想你哦，宝贝。男生就觉得嗯嗯两个字，看过了，看过了，收到了。那女生想要是说，我这样跟你塞奶，你要以这样子以礼而相待嘛？没有，他会不懂，他会不懂。好，那就想说好吧，那没关系。讲到房事这件事情，我在咨询的这个案例当中哦，很多男生他母胎单身的这个盲点是什么？因为我说他都是习惯自己左右手嘛，习惯自己左右手，当他真的要正式的这个要开车上路的时候啊，引擎会熄火，就是他会觉得整个手感都变了。因为大家可以想象，就是他的下半身就是很熟悉你的手的这个握的松紧啦，你的频率啦，就后来呢，一旦要真的要开车，他发现第一个可能就进不去，因为他觉得他以为这东西是中通外直的一个东西，可是不是，是他可能要使一点力气要嘟进去。中通外直，可是他就不是，就他跟他想象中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他就会吓到啊，就怯场嘛，怯场，接下来就是啊，就熄火了，熄火，好熄火了。然后接下来的话，本来想说女生就还要鼓励他说没关系，加油，
进来没有关系，不要害怕，嘟进来没关系哦，给男生信心。就后来可能就是因为它里面那个松紧度跟自己手又感觉又不太一样，很快又卸掉了。嗯，对，就花又卸了很快，所以他就觉得说，那这样子的话，我还要手把手的教他，哎，这样子也很累耶。对，所以当然又是分手收场。是是是。那道玄，听说你以前很喜欢越级打怪哦。嗯，我现在分享会不会就刚好跟他们的故事都相反，这样？就是我其实我真的很喜欢以前啊，年轻我很喜欢姐姐，因为我就觉得我不知道为什么以前，因为你刚出社会，你会觉得姐姐她给你的观念啊，各方面，就是她都会说出一个逻辑，可以好像解惑你，还驭你那样子。然后我就是很，好像你就当跟随者就好，一切由她主导。我觉得我年轻很有一个征服感，我就是觉得。那些女生我追不到，我就很想征服，然后就是会死命的追，就是有一任是她，就是你明显她就是喜欢名牌包那种公主病的那种，然后我就觉得我一定要追到她，然后就是拼了老命哦，就是我都是送早餐啊，就跟刚刚一样也是生病去照顾她，然后就是一直献殷勤的那种，然后最后还真的追到她，哇，对，但是我后来会发现。我觉得好像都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真的会变成男尊女卑，哎，女尊男女尊男卑的状况，就是会变成是我都是被压着打的，就是我讲什么都是一直被打压。大你几岁？一个大我3岁，然后一个大我4岁，然后最大就是4岁那个，对对，然后而且生长很妙，就是他生气的点都很奇怪，就比方说。他会就是叫我就是帮忙，他说他很辛苦嘛，然后要我去帮他打扫家里，然后我就会去帮他打扫家里，打扫家里他还会生气耶，他就会说，就是比方说最夸张我最记得是打扫厕所嘛，他希望那个马桶啊里面哦，他说要用那个牙刷刷那个内层，这样就是不能是简单的那种打扫，对，用他的牙刷嘛，然后像是。早上就是比方说我们去吃早餐好了，然后因为我就是会玩手机嘛，然后只是可能停顿一下，他就会凶我说我是不是不想付钱，然后但我其实我根本不在意那个，因为我有帮他付他的电话费，也有 cover 他一些房租，然后他就会，我只要动作慢一点，他就会说我是不想付钱啊，然后就是故意在演那个，然后他说装忙，对，他觉得我在装忙这样，然后像出去的那个电影达那些都是我付的，他就是。完全是不会付到钱，然后我早上也会帮他买早餐，然后哦，有一次最夸张是，我们那时候，因为他是 show girl， 他那时候呢就是有接了一个作品，然后他是晚上8点，他叫我去载他，然后我就8点的时候到现场等他，然后结果他的那个就 delay 嘛，然后我就从8点在那 7，我等到凌晨2点，我等了6个小时，正常我一定有情绪吧，我一定有，我就一来我口气就很差，我就说如果你这样，你下次跟我讲，我不要等这6小时。当然，他就吼我哎，然后就吼到最后我还听他的话，我就觉得哎好像是对的，就是他的意思是说。就我就发现姐姐就会这样，她就是有一个压，她是因为你什么都顺从啊，对，她就抓了语病，她说她刚刚拍戏拍这么累，然后做了这么久的事情，然后为什么我不能体恤她，然后辛苦她，然后她刚刚还遇到挫折什么，然后一来见到她，我反而不是关心她，而是噼里啪讲一堆，我后来觉得哎好像是我错，然后后来我又乖乖的又载她回去，当时后来其实我当下很多朋友都觉得我是工具人，然后那时候我有很多朋友都觉得。他是不是喜欢我？就所有的节奏，比方说就是所有都是他在讲他的事情，就是他不会听我讲的，他永远都在讲他工作发生什么事，然后他怎么样，然后所有的事情，然后只要我一分享，他就说不要给他压力，他觉得这个不是他要处理的这样子。据说后来分手，他讲了一句你很难听的话。哦，对，这个真的很离奇，这真的很离奇，这真的你们听完你们也会傻眼。好的，好的。就是呢，我们在一起4年吧，我们就是就很像情侣哦，就是早上吃早餐啊，我送他上班，所有一切，然后再有一次我们真的就吵到不可爱，因为我觉得因为我一直藏起来，感觉我没有受到爱，所以我们吵到最后，他竟然跟我说，他从来没有爱过我。他说，他其实有别的男朋友。哇塞，哇，然后真的很夸张，而且我是几乎每天去他家，然后。就是我们几乎形影不离，就看电影啊、运动啊，然后我还认识他的家人啊什么的。然后最后他补这一句的时候，我真的是晴天霹雳，就觉得说你只是他的消遣。他就说
他不是说他是说我就只是他的，就是好像是当下一起生活的一个玩伴，也不是玩伴，就是以为我们是互相取暖的那个感觉，而不是在一起的。然后听完我就完全就晴天说，哇，就是他很厉害，是早上我们都生活在一起嘛，然后他是就是晚上我们结束之后，他才去找他另外一个，然后听说那个好像是一个金融业的。哇，就刚好是他下班然后衔接的。哇塞，就我那时候听完也是觉得傻眼，交接了哈，交接的。来，我们先休息一下。所以啊，这个道玄后来就找妹妹了。我现在还在努力找寻，但是我现在其实择偶条件，我觉得我好像想要找比我年轻一点的。因为我觉得我某方面还是有一点点大男人主义，微微的。然后，所以我就发现姐姐型的感觉都是没办法扛错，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知道，我每次都被压着打，我几次经验都是被压着打。你又有大男主义，然后又被压着打，这个很冲突。对，就是我就是，所以我常常跟他们就会有争执，然后争执到最后，但是都是我让步，然后但是最后都无疾而终。那你长这么帅，应该是有很多这个女朋友哦。没有哎，没有吗？我觉得我就是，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就觉得今天他开那条件跟我也很像，我也是，就是很健康啊，然后就是都运动啊，就是我觉得我。的生活蛮无聊的，就演艺圈不是多才多姿吗？对，但是认识很多女生吗？可是我都是比方说结束之后，我就做我自己的事情，就是我会自己用音乐啊，我在自己学习很多东西，然后又跳舞啊，然后各方面，就我还蛮喜欢做自己的事情这样，然后我比较不会去像那种什么酒局啊、夜店啊，我都不去，或是只要有 social 局啊那些我从来不去，就我很害怕那种又要。公关吧，要聊天的那种，所以就很难会认识到异性的感觉。我们现场有两个单身呢。他不是他想要妹妹啊？对啊，年纪差太多了，得罪人这样。对，没有配不上，配不上。是哦，有这个真的就是你知道吗？那不是软钉，是硬钉子，配不上。给力有没有？已经排除在外了，也排除在外了，哎呀，得罪你了呀？真的，哎，真的，我没挑你，你还挑我呢？我的问题，真的是说我的问题。啊，你在我，要懂像我们这个年纪五十加的女人哦，最难搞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解读都跟人家不一样。那个啊，我配不上你，根本就讲我配不上你啊。不然要怎么讲呢？哎，他回不了。要怎么讲？没有，我觉得他大概说，哎，不可，就是。好像年纪不相当啊，对啊对啊对啊，他是前辈啦，这样我觉得这个就很得体。可是那我好奇，不是那我好奇是你们也会喜欢年？会啊，你刚讲那一个那么那一关没那么合。对啊。哦。这个八十分起跳。只有这个是吗？哦。那宏伟，你会在乎另外一半是母胎单身吗？其实我不会啊，因为我觉得男女双方可能是我们比较传统，男生大部分都是给予的一方，女生都是接受的那一方，就我们一般比较传统的概念，那通常我们在给予的过程当中，我们都希望哦，我给你什么，你就照着我那个的样子慢慢去塑造出我想要的条件跟个性相处模式。那女生呢，女生就刚好颠倒过来，因为女生是给予，我是接受者，所以他们相对来讲会希望我的对象是一个能够满足到我的欲望的某些程度的人，我觉得。但是男生来讲的话，我当然希望越单纯越好，都是我教你的。比如说，男女之间的关系要怎么样去做，然后过节庆、生活相处，都是我一点一滴教你的。那生活上面就比较不会有一些隔阂或者是争吵，所以这是男生会比较觉得，哎，母胎单身那又怎么样？我反而喜欢母胎单身，我宁可花点时间塑造出我要的那个样子，对，是。那拉拉，刚刚这个文婉他这样回答有点生气，你会吗？我不会生气啊，因为
没有什么。你要有戏剧张力，我是为了戏剧张力。所以每次都被网友。刚刚就是看得很开心，就果然那个又被压着打，讲了一句话，然后可能眉角不对，然后姐姐就会比较敏感一点。对，就歪溜溜哎，歪溜溜。不要封杀我，拜托。会不会封杀你？我们制作单位会决定。是啊，对对对对，很好笑。对呀，你看 Nana 是不是比较不会给你压力的人？其实我觉得他相处还蛮自然的。真的哈、哦，那文婉呢？很棒，很棒，很棒，第一名。所以代表你还需要调教，那人不可貌相，不能单就外表来啊，一跟他做温流哎，为什么现在都在拿机关枪宝宝？不会了，两个都很健谈，不太一样，都很健。我们两个很好，好中性，我们两个很好哎，对啊，而且都很顾家。OK， 谢谢啦。